大家来成花镇，一定要注意这种电线杆哦！啊，不然连怎么没的都不知道啊！不信你看，来人了吗？等他走近一点再打。哎，来了！小伙子，你当成花镇是卖花的是吧？枪都不拿，这么自信。先拿下一个，该说不说，沙漠电工还得是靠我啊！哎，脚步声来了，我去，大摇大摆逛大街，当我不存在是吧？必须给他当头一说。你看，根本就不知道哪里打的，还在挣扎哦。拿下第二个，这么好的圈啊，怎么也要拿下个淘汰王才行啊！这后山上来人了。哎，拍速度与激情是吧？移动中的 KD 不想白不讲啊！直接抽毁人亡。哎，又来车了！我说那个车怎么冒烟了？原来是被你们两个打的是吧？点爆！后山上的人坏我好事啊！不着急，等下一锅端。你看，我作为第三者，根本就没人知道啊！打倒一个了，逢人就烟，啥也看不到。又来车了啊！早知道今天生意这么好，就多带点子弹了。前方3队人在混战呐，看能不能偷那么1、2个。不管3、7、21，先放倒一个。这边围墙还有一个哦。没子弹了啊！赶紧补人头要紧呐。OK 呀。封这么多人，就这么多烟，搞得跟打仗一样。瞄准这个，务必要拿下。倒了。最后3发子弹，不要浪费啊！补了1枪，不死也难活了。哎，你看，直接拿下导弹王，直到刷毒了，这边才分出胜负。3队人最后只剩下2个，还想跑？你当这里没人了是吧？我最后1梭子弹，就算是被毒死，我也不会让你们好过。能干一个是一个，稳妥起见，我直接点射。OK， 补掉。哎呀，妈逼，细的啊！